我们现在抵达了哪里？尖湖山，没有错。我刚才已经买完票进场了，现在一张票1点过后399。跨年今天，这一次我们要来跟大家分享剑湖山跨年。自从毕业旅行之后啊，就没来过剑湖山了，也来看看剑湖山有没有改变呢 ？Let's go！ 有啦，那个很长的手扶梯，有唤起回忆了。国小、国中、高中毕业旅行都是来这里。这是我们30岁的毕业旅行，我们跟2字头再见的毕业之旅。剑湖山的吉祥物。白鸽，白鸽，白鸽。今天的第一个设施惊吓列车，这好像是新的设施。我吓到。连一个吓到来看一下啊，连一个害怕。排队排到翻掉。反正希望这个游乐设施不要是一个排队最可怕的游乐设施。那我等下帮你制造可怕气氛。它这游乐设施呢，就是戴着 AR 眼镜，然后等下可能会坐在一个列车里面，然后会有一些可怕的动画。对，我怕我就要拿掉。那你排个屁队啊！靠北。我就要想办法吓你们。我要当那个鬼工作人员，就直接5滴啊！我要抓你的脚，掐你脖子。眼镜拿掉，发现你好像躺在地板上。要4点了，距离今年还有8个小时。要进去还好吗？唾液分泌，唾液。我是紧张会，就是会酸酸的感觉。紧张会嘴巴酸酸的。是吗？还有胃，我肚子饿也会啊。还有胃酸酸。对。AR 跟 VR 不一样啊。对，它是 AR， 不是 VR 不是戴眼镜的。那我要这样走，直接就进去了。现在会有人。怕不怕 ？AR 感觉就不用戴啊。可是它有办法裸眼的 AR 吗？在裸体啊。裸体 AR。好想看啊，好想啊！都最好短一点。排队排那么久哦，这里要走个半个小时才够本啊，对不对？终点站民雄北路。对，终点有在民雄北路找民雄去。好啦，准备进去啦，里面不能拍摄，等一下出来跟大家讲一下心得喽。怎么样？何如？就是人会影响人，人吓人会吓死人。对啊，人比较恐怖。真的。走一走，后面那个女生还跑过去。对，刚刚路人女生吓到，被路人女生吓到。往后看有没有人在追上。她男朋友是可以变成朋友。我一直很怕男朋友突然抓我。他那么近哎。他不是台湾人，他就是一直讲线。哦，真的。会让我吓到。反正基本上就是用走的啦。然后有一些机关，没有人。有一个。我怎么没看到？2个吗？栅栏里面呢，一个。有一个是开门出来。对，就这样。张开眼睛。 2个。看，可是我都以为其他是机关。这种鬼屋最奇怪的就是你不知道哪一个会动。很认真就。对。走的过程应该3分钟吧？还要30分钟。好，往下了。这么长，1分半而已。走太快了。走得快吧？对啊。前面都去哪里了？下一个设施 ，Go！ 哇，湖山蛮漂亮的。剑湖山。为什么你们都要尖呐？躺着玩，坐着玩，还是剑湖山好玩？是这样。没毛病。没毛病 ，OK 的。好啦，来玩今天第2个设施，海神号。哎，他呕吐。这是偶尔潮，偶尔。蛮小台的。对啊，好像没有很高哎。真下的很高。对，好像没有6福村的可怕。其实我蛮喜欢坐海盗船，你知道海盗船就是往下那感觉有一个什么名字吗？那个假性的高潮。这样子吗？对啊，不简单就会痒痒的感觉。是哦，那我怎样？我喜欢那种感觉啊。你喜欢加高潮？海神号。啊，你要怎么？胃酸分泌。嘴巴开始翻，每次要进入设施前都会分泌。等下是不是会叫？叫爆啊！讲高潮了吗？讲高潮。我手举起来，我手借给我。新年快乐！一起站到原点。从肚脐痒到脑，你那么痒？就是那个脑门这样子。我帮你抓一下，里面有虫虫，好好玩哦！我们继续坐着。宝宝怎么没有起来了？还挂着不行。可以再坐最后一排。好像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它现在最后一排是坏掉了，是压不下来。你要坐也是可以坐。你说你想怎样？挂在那个脚边有没有？你可以飞到最高点。鱿鱼游戏输了，挂在上面。接下来要把天女的吗？还不是来。对，
反正也是旋转类的。我是连做旋转木马都会想吐。闭眼睛也不会想吐。闭眼睛啊，信你一次哦。你要把自己置身事外。哦，光看就想吐。哦，干！怎样？这怎么靠？这样你知道怎么靠？这样啊？这么白痴哦！真的没？像我这样没？这样会死吧？不会啦。在哪里啦？好晕哦！要吐了！Oh my god！ 啊！谁帮你的烂游戏啦？妈的！哦！下一个设施，我们下一个设施。等下又唾液又分泌，胃酸又分泌。大家脚会这边晃来晃去。对啊。就紧张上去晃。开始跑，眼皮开掉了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要上去，要上去。好吧，应该可以再做一次啊。是啊，你张子弹，你跑步，你跑步啊，跑步。没有童年的，居然有人小时候没玩过这游戏啊！我们被排队逼坏，逼到玩这种东西，没事可以做。DJ 在放音乐 DJ gotta be。出发喽！这肚子太紧了吧？搞屁啊！这是小孩做的啊。肚子紧到爆掉了。对啊。肚子好紧啊！小朋友玩的，不好痛。他是想要骗人家。我没有要跟他做，我是应该要说他这个很酷。像默剧。对对对。跨年夜的设施呢，都是10点就结束了，接下来就看演唱会，等待倒数烟火。白天玩设施，晚上看烟火跟演唱会，是一个很充实、很棒的行程。我们现在是30秒了。而且我真的要说，剑湖山的烟火很漂亮、很近，真的推荐大家跨年可以来。眼睛看到的范围啊，全部都是烟火，非常壮观。什么意思？我们准备好了，那你呢？我的心还是很热，外面的风越吹越来越冷。不要就这样路过，那你呢？那你呢？会不会跟着我一起走？有好多想法却又说不出口。那你呢？那你呢？会不会跟着我一起走？剑湖山虽然设施改变不多，但我真心觉得跨年来很值得，不会后悔。一起来找回童年的回忆吧！谢谢大家，我是